我想这大概就是爱情的感觉吧。没事吧，幸亏有我帮你挡着。加速，要是能一直这样就好了。就一直这样。我考大学，我来了。周佳琪，朱小琪，我有男朋友了。在21岁这一年，我除了按游泳池说的，你干嘛？他根本就是在骗你。我真的不知道以后要怎么面对你。喜欢吗？我们婚礼给你定做一套。只要新郎是你，穿什么都不重要。宋子，生日快乐！以前总是很傻。一边担心未来，15年后我们会在干嘛？一边浪费现在。谢谢你，出现在我的生命中。